有粉丝留言呢，希望我可以讲讲关于中央空调安装的细节啊。这里呢，我要说明一下啊，中央空调呢轴管设计和机位配置呢，属于空调设计专业的，它是单独的一个专业。我们室内设计师呢，只能讲关于空调风口的点位和风口做法的细节问题哈。说到风口呢，一般厂家呢配的都是这类传统的格栅造型的。随着审美需求的成长呢，空调风口越做越窄，越做越简。目前市场上主流的是预埋款、内嵌款和窄边框款。今天就来聊聊它们的优缺点和注意事项，特别是最后的注意事项啊，不想翻车的呢，必须要做笔记了。第一种预埋款风口，最大的优点呢就是颜值极高，缺点呢就是对施工功率要求很高，所以的造价呢也会比较高。它分为石膏板预埋和粒子预埋，我推荐大家呢选择石膏板预埋，这样后期呢就不容易开裂。由于呢要和天夸衔接啊，在木工师傅做天夸之前呢，你就要把风口的样品拿回来，让木工师傅现场量尺，再去预留这个风口的尺寸，这样做呢后期的贴合度呢才会高。第二种内嵌款，优点呢也是颜值比较高，但是缺点呢比较明显了，对风口处平整度要求是极高，一整条长的风口呢左右两边的高差呢不能超过2毫米，不然安装后呢就会出现大大小小的缝隙，需要后期用粒子来填补。我个人认为呢难度呢比预埋款还要更高。第三种窄边框款，优点呢是相对传统的风口来说呢，颜值也算不错的，对施工要求不太高，而且价格相对便宜。缺点呢就是安装完成后呢，边框会突出于墙面，美观上呢有一点点的缺失。优缺点讲完了，来讲讲安装细节。内容太长，明天再讲。